北平市民事调配委员会不是我马汉山的委员会，涉及到那么多物资购买和调拨，我马汉山有1000只手我也做不来。如果像方大队长刚才说的那样，账目和一些物资全都找我马汉山一个人的话，那我现在就提出辞去这个副主任职务。当然，除非你们同时调查中央银行的有关机构和驻外采购物资的有关机构，否则本人拒绝回答一切问题。你们民事调配委员会的物资购买和调配，关我们中央银行什么事？马局长，说话可要负责任。杜总稽查，本人以为马汉山的提议不无道理。民生物资的采购调拨牵涉到那么多部门，这调查不能把什么事情都往民事调配委员会身上推，更不能往马汉山局长一个人身上推。那你们的意思，我们还应该同时都调查谁？马副主任，你的意思是不是还要请中央银行北平分行的行长来说明一些问题？这调查小组怎么会按照马汉山的意思去办事呢？另外，刚才我也没有这个意思，我没有针对哪一个人呢。杜总稽查，我看这是非得请北平分行的方行长来的，不然民事调配委员会是不会配合调查的。我同意这个提议，北平分行归中央银行管。王主任，我看就由您给方行长打个电话，请他马上来一趟。好，我打电话。曾将军，啊，可不可以抽烟？当然可以。对不起，先生，我要下车了。报纸看完了吗？啊，看完了，谢谢。先生，能不能把你这份报纸留下来给我看看？谢谢。
你们都跟着我干什么？行长，我陪你去吧。到了那儿你不要说话，我来说。你就不要掺进去了。对付这几个人呐，我还用不着有人为我护驾。行长，你让姑爹陪你去吧。不是说怕那5个人，姑爹在，孟敖也会听话些。谁允许你插嘴我的公事了？父亲，我想过了，您去了之后，不要跟他们说那么多。我现在就去北平电话局，看着他们把顾大师家电话接通了。到时候，您直接跟顾大师通话就是。辛幼安有句词怎么说的？生子当入孙仲谋，是吧？不要这样夸他，行长。孟伟当不起这句话。父亲，姑父，那我先去了。以后当着孟伟的面啊，你少说话，我是为了你好。知道。去张自忠郭大师宅邸，一定注意行长安全。知道。报告，方行长请到了。都静起来吧。方大队长，方大队长，请起立。不敢当。方行长，那就委屈您了，请坐吧。在座的诸位，多数都是方行长的老朋友，可能只有曾督察以前没有见过。我介绍一下，方行长，美国哈佛的博士，长期就职于国民政府中央银行，论起德高望重，宋先生、孔先生都是敬重。曾督察，在国防部预备干部局就职。总统都看重的青年将官，久仰。幸会。方大队长，今天是开会，我必须介绍一下，方行长，令公子方孟敖，现就任国防部预备干部局驻北平经济稽查大队队长，兼航空青年服务大队大队长。
请坐吧。方行长，请您来的意思，我们不说，您也应该知道。7·5学潮，国府十分重视，说法也有很多。问题是，盟国已经发来了照会，许多议员在国会上提出了质询。当前，国家财政相当的紧张，军事物资的供应已经是捉襟见肘，民生物资的供应更是降低到了最低限度。如果这中间还出现贪腐和走私的现象，我们财政部这个家基本上就没法当了。东北16所大学，15000名学生搬迁北平，这是教育部4月份向我们财政部正式报的预算。我们财政部是拨了款的嘛？为什么还是会出现7月4号北平参议会遣散东北学生的提案呢？央行北平分行管着民事调配委员会的账，央行的钱是否划到了北平？北平分行是否把钱款划到了民事调配委员会？如果钱款真是划过去了，央行北平分行不负任何责任。方行长，请您来，就是想请您说清楚这个事儿。中央财政部的代表来了，央行总部的代表也来了，我能不能冒昧的先问一句？刚才杜总稽查提到的钱款，是不是划到了北平分行？这钱款指的是美元还是法币？美国援华代表团是7月3号和国府签的援华法案。至于法案里头同意援助我们多少美元，目前尚属国家机密，本人不能泄露。但是可以跟诸位漏个风，2/3是军事援助，1/3才是民生物资援助。这些钱现在只是字，只是写在两国法案协议上的文字，不是钱。要是说到法币的话，你们财政部应该比我们更清楚。就算动用所有的飞机、火车运送，也买不了什么物资。方行长，我替你说一句吧，银行是需要储备金的，金库里头没有黄金，美元现在还在美国，愣要把民事调配委员会的物资购买、调拨、发放的事情往我们央行身上扯，往北平分行上扯。方行长，你可以向央行总部写辞呈，我帮你辞掉这个行长，免得替人背黑锅。王主任这些话说的都是实情，本人没有意见。只是有一事不明，中央和北平等地方的民事调配委员会是4月成立的，组成人员也都来自社会部、民政部和各市的社会局、民政局。社会部、民政部也不印钞票，更不能生产粮食物资。央行不拨款，国府不调物资，民事调配委员会拿什么去购买物资？又如何调拨发放物资？这一点不说清楚，马局长，我也赞成你写辞呈，帮你辞掉北平市民事调配委员会副主任的职务，也免得替人背黑锅。那可真是拜托了，最好现在就让我辞职，拜托了马主任，拜托了各位啊！你们这是在要挟5人调查小组啊？不对，你们这是在对抗国府联席会议的决定。中央银行的代表，中央民事调配委员会的代表，如果都是这个样子的态度，
我现在就给王云武部长打电话。请便。便。电话。杜先生，给王部长打电话有用吗？我来打吧。我是国防部曾可达，请立刻接通南京2号专线，立刻接通。是，我是曾可达，请让剑锋同志立刻接电话，谢谢。是我还好，和你说的情况一样。中央银行的代表王本全主任说，75事件和央行毫无关系。中央民事调配委员会的代表马林生副主任说，75事件和民调会也毫无关系。好，我立刻转问。剑锋同志问你们，如果你们都没有责任，那是谁的责任？是他的责任吗？请你们现在就回答。这是南京2号专线，你们还让剑锋同志等吗？报告剑锋同志，我绝对没有说过民事调配委员会没有责任，我们一定认真查。是，你说就是。剑锋同志您好，可能是曾可达将军误会了我们央行的意思啊，闹出这么大的事情，我们央行总部是有责任的，北平分行是有责任的，我们一定认真调查，认真改进。剑锋同志，是。杜先生，剑锋同志要跟你讲话。剑锋同志好。是，我在听。好的，我现在就让他接电话。王大队长，剑锋同志在电话里表扬你了。这是我们应该做的。我们是军人，就应该住在军营里。心里怎么想的，就怎么向剑锋同志回答。我知道，公事和私事，我分得清楚。是。让杜总稽查向大家宣布。放心吧，剑锋同志。剑锋同志说，他把意见都向你说了，请你向大家宣布吧。好，请大家都站起来。2条指示。第1条，
在5人小组会议期间，允许任何被调查的对象提出辞职，但是要立刻转送中央特种刑事法庭立案，接受法庭的调查审讯。第2条，国防部预备干部局派驻北平市经济稽查大队，有权利调查民时调配委员会任何仓库的所有物资，并有权利查核央行北平分行所有的账目。其结果向杜万胜总稽查及曾可达督察汇报。北平市警察局徐铁英局长需全力配合5人调查小组所有行动。请坐。马副主任，马局长，你现在还需不需要拜托我们替你提出辞职？我觉得你们应该听得出来，刚才我说的都是气话。如果需要，我可以做出检讨。方行长刚才并没有说过辞职的话，我记得是王奔全主任说的，是吧？是我说的，方行长确实没有说过辞职。该辞职的时候，我会提出辞职，但不是现在。国家到了这个时局，我提出辞职，不是对不起别人，而是对不起我自己，也对不起我自己的良心。曾督察，我能不能借你电话一用啊？当然可以。接过来吧，是顾大使吗？北军兄，打搅了，我是方不停。是啊，在这个时候，是不应该出欺侮学潮这样的事件。给你在美国争取援助，又添困难了。可是我还是得跟你叫苦，物资供应委员会那边，跟共军打仗的军援固然重要，可是这么多城市，这么多民众都没有吃的了，尤其是北平。如果美国援助的民生物资再不到，前方不用打，后方就已经败了。北军兄，拜托你，多为北平争取一点儿。谢谢。我代表党国所有同仁，代表北平200万民众，谢谢。代我向嫂夫人问好，你们也多保重。方大队长，民时调配委员会的账目是北平分行在帮助走账，具体的负责人是我的助理，北平分行金库副主任崔忠实。今天下午他回北平，欢迎你随时去查账。杜总稽查，我现在可以离开了吗？我们送您，大家一起送方行长。一个八，要不要？要不要？哎，你要不要？要不要？你能不能快点？你让他考虑考虑，你让他考虑考虑。
逼他啊！别逼他。队长，太下位了。1个2，说你要起，要别慢什么，快点！你出书来了是不是？快点！队长，哎，队长，接着打。张哥，把你牌给我看看。姑娘，哎，刚才说什么来着？如果袁刚敢炸你，你就再加一双军备，是不是？队长，你看过我牌了，你再帮他胜之不武。啰嗦，袁刚炸！好嘞，炸！你说，我不打了。你输了，我怎么输了我？你输了，你得认了。你来吧。不是，你还以为你真赢？你挂着，我再给大家讲道理。从今天起，我们打牌一定要看牌，而且是正大光明的看，不是偷偷摸摸的看。因为对手出牌从来不讲规矩，把牌藏起来，黑着出，让我们怎么赢？金阳，不是说你，我说的是谁？大家明白没有？明白。真的明白吗？刚才开会，派给我们任务，我们不光要查北平市民事调配委员会所有物资仓库的账，还要查央行北平分行的账。队长，在南京的时候，曾督察可是让我们查民事调配委员会的物资，还有就是北平民生物资的运送，这怎么又加上一条查银行啊？这活儿，兄弟们估计完成不了吧？查仓库你够呛了，查银行我们根本就不会啊，这任务完成不了。没错，队长，我们不能接受这个任务。查仓库，还是查银行，都不是这几天的事儿。啊，对了，我给大家带了样东西，金阳，你是老心儿，祖上就是做买卖的，交给任务，你先把箱子打开。好。队长，算盘，每人发一把。郭晋阳是总教师，会打的教不会打的，会算的教不会算的，3天之内都给我学会了。是，队长，打算盘3天，我真学不会。3天时间太短了。学不会的话，就打扫营房，给别人洗衣服。队长，混账王八蛋！通风扇也不打开，你们等着起火呀！混账王八蛋！这仓库保管条例上写的清清楚楚的，要保持通风，谁这么关的通风扇啊？全市电力不足，接到通知了，要控制用电。什么？控制用电？那怎么报电费是满的？王一航啊，你胆子太大了，电费你也敢摊？我告诉你，你问问哪个部门敢停仓库的电，你就摊吧，把电费摊回家去，把你们全家都电了。祖宗们，快把电推上啊！问你，扬子公司那1万吨大米什么时候入库啊？啊，局长，您知道，扬子公司驻北平办事处那大门啊，咱们根本就进不去。这5天前就该到的货，我们光打电话打了好几10遍了，就一个小娘们在接电话，还很不耐烦。你说，我们也不敢催呀。好，我告诉你们啊，方梦敖他们大队马上就来查仓库了。如果今天这1万吨粮食入不了库，你们俩就等着拉出去挨枪子吧。局长，这钱我们付了，这大米是他们没运过来，凭什么我们去挨枪子儿？这党国没有这种法律的吧？什么？你还敢跟我谈法律啊？李物志，我说你这个调配科长那本烂账能经得住查吗？醒不起的东西！电话呢？电话在哪儿？局长，仓库的电话线给老鼠咬断了。看见没有？粮食仓库的老鼠都没有吃的了，他不搁电话线搁什么？你们俩赶快去备车，今天这1万吨粮食必须得入库。
扬子公司的人都死绝了。有急的，老子一份报告直接打给总统。总统要是骂连个细皮，就算饶了你。哼！你是哪里啊？你怎么知道我们这儿的电话？你知道我们这是哪里吗？我这是北平市民事调配委员会。你那儿的号码是孔先生亲口告诉我的。我也知道，你们是扬子公司驻北平办事处，行了吧？啊！你赶快让孔总接电话。我们孔总在休息啦。北平民事调配委员会那么多人，我知道你是哪一个吧？你马上去告诉孔总啊！你就说国防部5人调查小组现在没有一个人在午休，而且国防部预备干部局稽查大队马上就要找你们了。哎，你们跟孔先生打过报告了吗？就敢来找我们？我告诉你啊，派国防部5人调查小组和稽查大队的人都比孔先生大得多，你还用我怎么说？我怎么知道你说的是真的还是假的？哎，你到底是哪一个嘛？马汉山，你问他接不接过电话吧？马汉山是个什么职务啦？马汉山是北平市民事调配委员会副主任，北平市民政局局长，曾兼过肃监委员会主任委员，你知道吗？我告诉你，你再不找孔先生接电话，耽误了事儿，你就等于把孔先生往火坑里推。赶快去！哎呀，我又不知道你是马主任嘛，你不早说。哎呀，好了好了，我现在去给你找他。你这个娘们真是，哎呀！同意，组织学生协助方大队查账，不要让北大、清华的学生参加，只组织燕大经济系的学生，一定不能失控。安排部分东北籍的学生参加，当然，里面一定要有我们自己人。同意。何小姐不加入查账队伍，还是让她单独接触方梦敖。好，向你的上级汇报之后，注意观察他们的反应。他们如果不同意，那就说明方梦敖一定有问题。好，我知道。喂，啊，杨教授，啊，刚才一个教授在接范本书，我在给他办手续，有什么事吗？哦，这个事很重要。这样吧，半个小时以后我去找你。嗯，老地方。好，好。7月6号传达的精神，言犹在耳。你们为什么一点都不听啊？即便要做那个青年航空服务队的工作，也不应该由你们来做。你们这是严重违背了组织规定的行为。刘部长，我们只是
是有这么一个建议，目前还没有做出任何行动。组织上如果不同意，我马上去制止他们。还只是建议吗？何孝玉已经开始接触方梦敖了，你怎么阻止？让何孝玉突然停止接触？你们这么做，已经让组织很被动了。是，我接受组织的批评，我也请组织相信我们，相信梁教授。我们只是担心，怕错过了最有利的时机。下一步该怎么做，请你指示。方梦敖的青年服务队背景很复杂，更多的情况我们也不清楚。你去见他吧，只要控制在学生外围组织范围之内，可以先进行接触。记住了，千万不要把进步学生往火坑里推。控制在外围范围之内，怎么解释？不要有党内的同志参加，不要有碰硬的举动。保证这2点，国民党当局就不会抓住把柄，学生就不会遭到无谓的牺牲。好，知道了。我向经纶同志传达之后，再和你联系，向你汇报。不要向我汇报了，我今天就会离开北平。今后，组织会派其他的同志跟你接头。还有，一级对一级负责，你向我汇报的，不要告诉经纶同志。中央的精神已经传达给你们了，好好工作，同时要加强学习。是。铁英雄，徐局长，如果你都不信任我，那我只能破罐破摔。什么破罐子呀？怎么个摔法啊？摔给谁看？我倒真想看看你怎么个摔法。好。我现在就借用你的电话，你也亲耳听一听，扬子公司那皇亲国戚是什么嘴脸？什么叫皇亲国戚？你这是在骂总统，还是在骂夫人？马局长，给党国干了几十年了，江湖上那一套最好收敛一些。侯俊堂要是没有在你们民事调配委员会占那么多的股份，他能调配那么多的国军飞机替你们走私吗？你别忘了，侯俊堂上断头台是本人查的案子。我把你当朋友，你把我当什么了？当时审侯俊堂，我完全可以把你拉到案子里去。是不是让我把你当时写给我的信送给国防部预备干部局？不是，铁英雄，你看，反正那些事干啥呀？好，我说这辈子，干脆咱俩别称兄道弟了，你就是我亲爹，你就是我亲爹还不行吗？啊！好了，行了。我都跟你说了吧，侯俊堂在这几家公司总共占20%的股份，就这些。
说的都是真话。这件事，无论法庭怎么审，也审不出来。我都跟你说了吧，郝俊堂在这几家公司总共占20%的股份。我说的都是真话。这件事，无论法庭怎么审，也审不出来。不是做老兄的，我说你，给党国干事，在身边一定要有几个真朋友。谁管用了谁就是朋友，谁不管用了谁就是早钱，那最后只有你自己光着脚。你告诉我侯俊堂占股份的事。那就是还把我当朋友，啊！你不说，你以为我就不知道侯俊堂占股份？当然，这不是侯俊堂一个人的股份。侯俊堂死了，可他手下那些空军要分股的，谁也不敢再提这股份的事了，对吧？那你们这20%的股份，总得有个交代吧？那可是死了一个中将，死了一个上校，死了几个国军王牌飞行员剩下的，你们吞得下吗？不，你不能这么说呀！就凭我吞了20%，我要真吞了，有人把我就吞了。其实这20%根本那就再说说。扬子公司那个孔总经理，他是怎么说的？就像我刚才跟你说的那样啊。你看，现在1万吨大米现在还没有到位，侯俊堂的20%的股份，现在连提都不提。你怎么想的吧？我到这个时候我还能怎么想？脑瓜一片空白呀！我总不能把背后这些事儿我都跟那个窦万成、曾可达说吧？你说我能说吗？我不能说。那怎么才能让那个孔总经理有些惧怕呢？其实要说怕呀，他们也不是什么都不怕，因为所有的账都是在中央银行北平分行走的。但是关键是，这个方行长是不是能情愿跟孔家作对？那就得让他们明白，要是他们再敢这么黑，中央银行北平分行绝不会再给他们背黑锅。就2个人，一个崔中实，一个方梦敖。你就给孔家传个话，再不识相，就这2个人就够他们好看的了。那倒是，不过那个方梦敖和崔中实他不听我的。他们当然不会听你的了，我只是让你传个话。怎么，这很难办到吗？那我马上就去办。哎呀，这些混账王八蛋，刚才还在电话里骂我。反正我也没有退路了，光脚不怕穿鞋的。行了，可不必那么置气啊！你只要是把话原原本本的传到就可以了。我原原本本的说，那我提不提你呀？
崔秘书，在。你现在马上去通知方孟伟方副局长，南京到北平的火车今天下午5点半应该进站。就说我说的，你代表我，跟方副局长一起去火车站，接北平分行的崔副主任。我这就去。我这就去摊牌，我去摊牌。组织上要是不信任我，我愿意立刻接受审查。景伦同志，上级对你的工作是肯定的，只是你最近思想有些问题。越接近革命的胜利，越不能患得患失。我接受上级的批评，但是我不承认自己有什么患得患失。若有忧患，也是对革命工作的忧患。北平是全国的文化中心，进步的青年向往革命，向往建立一个新的中国。我们没有理由去阻拦他们的革命热情。我完全同意上级的76指示精神，可是76指示也只是告诫我们要注意斗争的策略，并没有叫我们将群众，尤其是进步的青年拒之在革命的门外。现在国民党当局在东北、华北和中原与我军拉开了决战的态势，但是他们的经济已经面临了全面的崩溃，主要依赖的是美国的援助。正是因为害怕失去美元，害怕全国人民在各城市掀起巨大的反对浪潮，他们才装样子派出一个什么5人调查小组到北平来走过场。而方某敖的大队正好是我们可以利用的最好对象。如果能够发动这个大队，对国民党内部进行真正的清查，北平就能够掀起一个新的革命高潮，这对我军在前线和国民党军队决战是最有力的支援。春明同志，服从上级是我们地下工作铁的纪律，这一点我懂。可是作为一个党员，要独立的、真正的理解中央的精神。我以一个党员的名义，再一次郑重地向组织建议，立刻组织一批外围的进步青年，主要是经济系的学生，协助方某敖大队彻查国民党内部对民生物资的贪腐。害怕犯错误，失去这个机会，让国民党利用什么5人调查小组继续欺骗全国人民，我们才是真正的患得患失。春明同志，我的想法都说完了，请您做最后的决定了。这样，只要能为夺取全中国的革命最后胜利做出我们的贡献，犯了错误由我来承担。我们要用事实向组织证明，我们干革命从来没有为个人患得患失。景伦同志，你有什么具体的想法，都说出来。小妈，听说你曾经跟程砚秋先生学过程派，我爹还说你比那些上台的唱的还好。怎么在家从来没听你唱过？是大爸不让你唱？大爸，是吗？程姨，我爸也喜欢程派，你能不能教教我？小雨，你要有这个孝心呐，哪天我带你去见程砚秋先生，
让他亲自教你。方叔叔，要拜程先生，我爸比您更容易。我就是想拜程一做老师，让程一教我，以后也免得我爸跟您老叫我唱上海的那些老曲子。你还真想让你程一教你啊？嗯，哪天把你程一啊请到你们家里去，他一边教，你一边学，你爸爸听了也会高兴的，好不好？我今天就想让程一教一段。今天不行了，孟伟马上要回来了，崔副主任从南京回来呢，要跟我谈工作。木兰，你带着笑玉到咱们园子里去转转，把你爸爸叫上来，一起给我们蒸笼饭吧。北东，你说徐铁英为什么让孟伟和他的秘书去接崔中石啊？醉翁之意不在酒。明白你姑父话的意思吗？姑爹，干脆说明白些吧。一是为了党产，这是他必须完成的任务，也是中央党部派他来北平的主要目的。二嘛，现在这个时局，谁不想想退路？徐铁英也缺钱花，党国迟早要亡在这些人手里。要是为了第一条，我挡不住他。如果连他也想趁机捞钱，我虽是个副局长，还真看不上他这个局长。不是钱的问题，徐铁英还没有怀疑崔中石，关键是要弄清楚崔中石到底是不是共产党，这才是性命攸关的事啊！行长的话你听明白没有？一定要沉住气，不要去和徐铁英斗，平平安安把崔中石接回来。见面的时候，一定要像平时一样。至于他是不是共产党，行长和我会搞清楚。记住你姑父的话了。我知道该怎么做。5点了，爹，姑父，我去火车站了。我的东西还没收拾好，这下车了才收拾，早干嘛？抓紧，抓紧啊！辛苦了，崔副主任好。这么忙，你们还来接我干什么？我们局长本来亲自要来的，工作太忙，所以就委托我代表他。崔副主任不会太在意吧？徐局长太客气了，向行长汇报完工作，我立刻就去拜见他。崔叔，上车。徐铁英的秘书找到了，看看这报告吧。走。干什么？票，哎，你票呢？看清楚是哪个部门了吗？好像是国防部的。国防部的。来，票。
6点了，行长等久了吧？苏秘书，你也一起到韩舍陪崔副主任吃饭吗？对不起，刚想跟方副局长、跟崔副主任报告，我们局长说先把崔副主任送回家，晚上9点，我们局长会亲自拜会方行长，请崔副主任一起来，有要紧事情跟你们谈。那我就先回家。孟伟，你跟行长讲一下许局长的意思。行长要是有新的指示，我在家里等电话。用前面的车送崔叔回家。是。你们送崔副主任回家。是。崔叔，这段时间辛苦你了，代我向崔婶问个好，感回谢。我一定带到。你也先带我向行长和谢乡里问个好，晚上9点我就过去了。你们的车先走。还是把车先倒出去吧，这儿这么窄，都影响人家走路了。我们送你到家门口吧。哎，不用了，在南京多成关照，来北平还是让你关照。来日方长，孙秘书，客套话我就不多说了。要不要去家里坐坐，一起吃个便饭？不，还是有纪律。崔副主任赶紧回家洗澡吃饭。我们就在这儿等，晚上8点半，一起去方行长家。那怎么好啊？这是我们局长特地吩咐的，也是我的工作。崔副主任，请回吧。那慢待了啊。改日单请孙秘书去全聚德，啊。哎，还是先把车倒出去吧。啊，好的。侬还好吧啦？大约，吃饭。爸爸这趟出差没有时间上街，忘记给你们买米老鼠糖喽。没关系，这回你给我们买的，我们还留了一颗呢。哇，你们都洗了澡了，爸爸身上都是汗，就不抱你们了啊。来。那妈妈会骂你吗？骂几句就行了，骂久了我们就不吃饭，也不写作业。哎，我不敢。哎，哪能闲话介许多啊？快点进来吃西瓜。孙秘书，吃点吧。我不用了，你吃吧。
北平分行的崔副主任是住在这里吗？是，刚到北平，刚进的家门。你们接的？是，我们局长说了，5人小组会议决定，由我们北平警察局协助方大队长查账。那你们好好协助吧。他住哪个门？就这里进去，2号院。崔副主任回家多久了？1刻钟。总得让人家先洗个澡，吃完饭吧。怎么？还有人等着要见崔副主任？来吧，长官在等你们。辛苦了，高主任，辛苦了。搬正坐。是。说一下情况。好，是这样，火车在德州的时候，就上来一个人，给了崔中石一份大公报。崔中石从第1版看到了最后1版，我们怀疑这就是他们接头的方式，秘密肯定在这份报纸上。热吧，热就开风扇。可大同志，例行节俭，我们不热。你们一路辛苦，今天我们就不节电了。坐。坐。是。这份报纸你们都检查过了吗？每个版面都检查过了，没有任何字迹，也没有任何记号。那我们就不用看了。可大同志，我们觉得，如果崔中石是共党，那共党组织的指示一定在这份报纸上，请可大同志斟酌。那我们就一起斟酌一下。坐。这篇文章，我把数字念出来，你们记住下面的文字：7、13、14、方、同、32、治、34、45、明天、51、52、北平。他们是在用密码检字法接头。是啊，所以不用研究了，研究1万年也研究不出来。喂，听着，方大队长有权利去崔宗石家，你们不许阻拦，只要关注孙秘书的动向即可。可大同志，正要向您汇报，火车到站以后，有2辆车开到了站台上接崔中石，一台是北平警察局的吉普，一台是小轿车，像是北平分行的车牌号。方孟伟和徐铁英的秘书亲自接的崔中石。给你们布置一下以后的工作。来啦！哦哟，热死了！侬姓啥人啊？啊，请问是崔副主任夫人吗？我是方茂敖，崔副主任经常到杭州来看我的。哦，那么侬就是那个方公子是吧？哦哟，快进来，快进来！哎呀，宗石啊，哎，宗石你快出来，方公子来了，请进啊！哎呦，这个天气真是太热了。哦，我去给你们切西瓜啊！哎呀，热死了，热死了！
你是平阳，你是伯禽，这是方叔叔，叫方叔叔好。方叔叔好。哎，还不谢过方叔叔。谢谢方叔叔。好了，去写作业吧。哦哟，难道还来了还搁等啊？娘热死了，我说还想啥么事？西瓜切好了，进屋吃吧。我去给你们泡龙井，正宗上好的龙井啊。钟师几次都想喝，我没舍得让他喝，贵客来么才好喝的呀。谢谢。我去泡啊。哎，给他做沙拉，娘热死了。我的进气啊，你都哪个了？进口上哪能打发死？哎，来了还做啥进气啊？走。民事调配委员会贪污了我们大量的配给粮。我们很内疚，到现在还没有为你们争取到合法的入学身份，甚至没能为你们争取到每天半斤的粮食。没有什么救世主了，同学们，要争取自己的合法权益，全靠我们自己。反贪腐，反贪腐，反内战，反迫害，反迫害。但是，同学们还是要相信，很多有良知的人在关心你们，许多德高望重的民主人士在关心你们，当局有正义的人们也在关心你们。我们之所以有这个住所，北平青年航空服务队就有正义心。如果他们是真心的反贪腐、反迫害，我们就应该以100倍的真心去欢迎他们，去协助他们。梁先生，我们怎么协助他们？我们懂经济，可以帮他们查账。至于如何争取自己的合法权益，最重要的是2条：第一，同学们不能再用自己的血肉之躯去和枪弹对抗；第二，我们怎么协助青年航空服务队，把当局的贪腐给真正的揭露出来？每个学校选出1名代表，10分钟以后到后面的房间，我们开会。好，走。唱得笑弄了。谢嫂夫人。哦，坐，不要客气呀，坐。吃瓜呀，这个瓜很甜的。哎呀，你是不知道，他嘛，要么10天半个月不回来一次，回来嘛就开始听那首歌。方公子，你也不是外人，不是嫂子我多心。你说说，就是3年前去了趟南京。回来嘛，就开始喜欢这首歌了，也不知道是哪个美人唱给他听的。现在嘛，人是在家里的，心就不知道哪里去。茂敖同志，我代表党，代表组织，送你一个祝愿。花常好，月常圆，人长寿。方公子，哎呦，你是不是不舒服了？是不是中暑了？哎呦，家里有藿香正气的。哎呀，多亏是自家朋友，
你那些胡乱猜忌要是传出去，我还要不要干事情啊？嫂夫人，看来我今天还真是来对了。我来替崔副主任辩个冤。3年前他到杭州去看我，我喜欢听这首歌，他也喜欢听。这张唱片还是我送给崔副主任的。你嘴里说的那个美人啊，就是我。哎呀，喜剧哪那么搞过尴尬了，真是。哎呀，不好意思啊。哎呀，来，喝茶啊，不好意思了。我又不是美人，没什么不好意思的。哎呦，是我不好意思了。哎，切如呀，去吧。啊，哎，你们是朋友，你们聊啊。哎，有事体叫我啊。孟豪同志，刚才那些话你不应该说，这是组织机密，对谁也不能说。这算什么秘密？你代表家里来看我，这谁都知道。这正是我今天要跟你说的。国民党中统、军统，还有铁血救国会新发展的中正学社，他们都是吃这一行职业饭的。任何一个细节都可能被他们当成线索，都可能由此引起严重的后果。你跟我交往的事，不能再说一个字。以你现在的身份地位，可以拒绝任何人的提问，尤其要警惕别人通过闲聊套你的话，千万要记住。接下来我该做什么？南京方面今天下了任务，让我查民事调配委员会，还要查北平分行。民事调配委员会我好查，查北平分行就是查你。不对，查北平分行不是查我，你该查就查，当然你也查不出什么来。等该让你查出来的时候，会告诉你。记着，你查我，在情感上一定要为难，带着为难还得要查我。现在已经有2个方面注意你和我之间的关系了。一个方面是曾可达，我来北平的路上一直有他们的人跟着。另外一个方面不是别人，是你爸爸。具体的原因我不能跟你说，你爸爸已经怀疑我的身份了，由此也怀疑上了你的身份。这一关很难过，你务必注意，你平时怎么做人做事，接下来还怎么做人做事。方梦敖从来就不是中共党员，只要你忘记自己是中共党员，任何人就都没有办法伤害你。组织已经有指示了，你该怎么做就怎么做，无需请示，保护你是我最重要的任务。你放心吧，我记住你。过一会儿我也要走了，徐铁英约了行长和我晚上在你家见面，你也回军营了。徐铁英约见你们，他想干什么？这都不关你的事儿，记着去干你该干的事儿，牵涉到我你都不要过问。你自己保重，有什么事情可以找我，我对付得了他们。要我怎么讲你才明白？组织交给我的第一任务就是保护好你。好了，回去吧。嫂夫人，我走了。哟，这么快就跑啦？
送送你的，再来啊！谢乡里，我来了。上楼吧，行长和徐局长都在等你。是。行长，徐主任好。看我都叫成习惯了，现在应该称徐局长好了。哎，你看看，我们这么多年的老朋友了啊，你就是不肯，你叫我一声老兄。徐局长，请坐吧。论辈分，在你我面前，他还是小辈儿，规矩不能不讲的。你也坐吧。这是看得起你，恭敬不如从命嘛。失礼了。哎，这就对了嘛。哎，坐着，别动。徐局长太抬举我了。错了，抬举你的呀是方行长。方行长抬举了你，你呢，代表方行长尽力关照我们这些朋友。小崔啊，来，以茶代酒，饮水思源，咱们俩敬行长一杯。小崔啊，徐局长这话你可不能当真呐。孟敖这次逢凶化吉，靠的全都是徐局长。你先不动。这一杯，我先敬徐局长。哎呀，我听兄啊，你这句话一是不敢当，二是总感觉有点见外。你且不说孟敖是不听兄的公子，他还是国军的栋梁嘛。你不收回这句客气话，我可不喝。那我收回。不是我恭维啊，这几十年来啊，跟我的人不算少，可还真没有一个人像小崔这样对你这么忠诚。铁英兄，你可别把我的下属宠坏了。不过要是说到忠诚嘛，自己一手带起来的下级，比儿子还靠得住啊。小崔，端杯子吧。行长，徐局长是客气，您可不应该这样批评我。我干的那点事，当不起行长这个评价。我这是批评吗？看到了吧？有的时候，做上级的怎么说话都不对，下级就是不信任你。你还不快喝了？你真让行长觉得你不相信他。方副局长，不好意思打搅，请问一下方大队长在吗？在里边呢。来，你们继续。
是爹叫你来的，还是徐局长叫你来的？这咖啡不错，哪儿弄的？央行的人从美国带回来的。你还没回答我呢。我自己来的，心烦来看看哥。是爹叫你来的，还是徐局长叫你来的？这咖啡不错，哪儿弄的？央行的人从美国带回来的。你还没回答我呢。我自己来的，心烦来看看哥。欺负的事情还没给学生一个交代，学生随时都可能去街上抗议。你这个警察局的副局长，还有闲工夫来看我？哥，我在你眼里能不能不是警察局副局长啊？你是不是想说，我在你们眼里，能不能不是这个稽查大队的大队长？是。那样的话，就可以不去查北平分行的账。哥，你真的一点也没有感觉到北平这本烂账谁也查不了吗？你接着说。铁血救国会那些人里面，有很多就是学经济、学金融的。国防部预备干部局为什么不组织他们来查？接着说。说白了，就是要你来查爹的。可爹早就看到这个时局了，一开始就没有管民事调配委员会的账，全是叫崔叔在管。你管崔副主任叫崔叔？我一直叫他崔叔啊。你接着说。大哥，你觉得崔叔是个什么人？什么意思？国产、党产、私产，从来就没有分清楚过，也从来分不清楚。上面很清楚，中央银行的账不好管，北平这边呢，太难为方行长了。这个地方好啊，什么花儿这么香啊？钟石，在南京答应了徐局长什么事儿？当着我的面说出来。北平分行说过的话要算数。是。崔钟石在南京答应将原来归侯俊堂空军们所有的20%股份给徐铁英，原本准备到北平后见机行事，万没有想到徐铁英如此迫不及待，自己一下火车就被他的人看住，现在竟不顾一切亲自登门，便要当着方不停敲定这20%股份的转让，心里十分憎恶，也十分为难。徐局长，徐局长，北平分行很多事，
我们行长都是交给我在管。有些事我必须请示行长，有些事我必须瞒着行长。不知道我这样说，徐局长体谅不体谅？你们银行办事还有这个规矩？有些事下级还必须得瞒着上级。你这我倒要请教。请教不敢当。比方说国产党产如何管理、如何使用，我一分一厘都要向行长请示。牵涉到方方面面的私产，我能不告诉行长就不告诉行长。有些钱是拿不上台面的，哪天有谁倒了霉，上面要追查，那都是我的责任，与我们行长一概无关。徐局长，我说明白了没有？在南京，崔中实曾信誓旦旦，侯俊堂的20%股份，方不停已经同意。今天自己为了侯俊堂那20%股份而来，当着方不停，崔中实却闪烁其词。徐铁英再次确信，怀疑永远是正确的，谜底必须当面揭开。徐局长，刚才我们行长说了，我们北平分行说了的话要算数，但请你不要让我为难，更不要让我们行长为难。没有什么能让我为难的。这边的夜景不错，徐局长多坐坐，你们慢慢谈，我回避一下。徐局长，那20%股份的事，我现在就给你交代。行长，喝茶。不喝了，再喝晚上就更睡不着觉了。10年零11个月了吧？我总是觉着呀，步琼还活在人世，可怎么就一点音讯也没有啊？内兄，你我都老了，过去的事就让它过去吧，把几个小的好好安排好了，等哪天我们见到他们，就算有个交代了。你还记不记得当年步琼要嫁给你，我不同意的情景啊？那时候我还是个穷学生，方家可是世家啊，何况行长就这一个妹妹，当然想让她嫁给你同学了。可我那个妹妹还是有眼光啊，嫁给你真是比嫁给谁都强。可惜她没有这个福分，国难一来，不说了，不来睡了吧？睡？嘿，傍晚就和小玉出去了，8点多打个电话来，说不回来了，晚上睡小玉家了。这孩子啊，跟他妈是一个性格。都20了，可不能再由着他性子了。尤其现在这个时局，得给他安排下一步了。你觉得小玉这孩子怎么样？百里挑一，何况又是世交。
我准备向齐苍兄提亲，让他把女儿嫁给孟敖。你觉得这个事儿有几成的把握？以你现在和孟敖的关系，就算有10成的把握，等他们真结了婚怎么办？去美国，带着木兰一起去美国。行长都筹划好了。我这一辈子过了无数道坎儿，这道坎儿最难过，因此我一定得过去。崔中实怎么看都和共产党有关系，孟敖看样子也不会和他没有关系。现在又被铁血救国会盯上了，我不能让孟敖就这么稀里糊涂的让共产党和铁血救国会夹着当枪使。他可以不认我，我不能不认他。他永远是我方不停的儿子，方家的子孙。我赞成行长的想法，但咱们得从长计议。不能再从长计议了。崔中实刚回北平，孟敖就急着去见他，徐铁英又找上门来，必须当机立断。是该当机立断了。哎，这么晚了，你怎么回来了？我不想在那里，想回来了，不行吗？回家了就好。没别的事。他们的老师梁教授说了他几句，也是为了他好。很乱了，是不应该去掺和东北学生的事儿。校玉这几天我也不会让他去了。你和裴东兄跟他说说。是，我得去睡了。二老先生休息，我送你上去。不要，我还没那么老。经纶，你再跟孝玉说说，有些事儿不要去掺和，乱着呢。不要说太晚了，早点睡。真是太打扰了，方行长。答应徐局长的事都谈好了啊？谈好了。行长放心，该干什么不该干什么怎么干，到最后我都会给您一个负责任的答复。只要让徐局长满意就行了。今天上午的事情，你我都明白。我会设身处地考虑你的处境，还有孟敖、孟伟那边，我也会多关照。你信不信得过我？咱们一起送送徐局长。哎呀，不用，就送到门口啊！我知道你害怕，就送到门口。今天你们的确不应该去河景公主府。现在的形势非常的复杂，你的责任又是如此的重大。从明天起，学生自治会的一切活动你都不要参加，包括学生剧社的表演。那同学们会怎么看我？都到这个时候了，你还要顾及别人怎么看你？现在不只是15000名东北学生的事情，现在是北平各学校的教授都已经在挨饿了。国民党还要打更大的内战，物价还要飞涨，他
他们一层一层的贪腐，绝对不会罢手。什么无人调查小组啊，就是用来装门面欺骗人民的。只有方毛的大队是一支可以争取的力量。小雨，你平时不是一直在追求进步吗？我现在真的不能跟你说的太多，我只能跟你说，让你去接触方毛，不是我一个人的看法。你能明白我说这句话的意思吗？一个新的中国就要到来了，我们不能只是在等着它的到来，也不能只是在迎接它的到来。新中国的到来是需要许许多多的人做出无私的贡献和牺牲的。当他的脚步降临的时候，那里面就应该有我，还有你。我能加入吗？你现在已经加入了，我只能说，用你的行动去证实你的加入。需要多久？人民需要你多久，就是多久。到了那一天，我会让你看到你所追求的理想，好吗？要是方梦敖真的爱上了我呢？立刻责成民事调配委员会，会同北平教育局采取措施，让学生们尽快离开华北剿总司令部，平息事件。副总司令说了，你们5人小组解决不了问题，影响了华北的战局，这个仗你们打去。是。说好了，昨天给学生们发粮食，和学生们商谈入学问题。怎么今天就搞出这种事情来？怎么又出了这么大的事儿？民事调配委员会的干什么去了？马委员和王委员呢？还有徐局长，怎么到现在还不来？杜先生，事情已经闹出来，不要着急，也不要催他们，我们就在这儿坐等。太不像话了！太不像话！这分明是要挟政府嘛！不能再退让了，一定要镇压。
京的。喂，杜总稽查在，我们都在。徐铁英呢？喂，情况怎么样？好几万，哪来的这么多人？教授们也都来了。好，我知道了。你留在原地，维持秩序，千万不能让学生和教授冲进华北剿总司令部里去。尽量劝阻，不要抓人。我们立刻开会，商量解决方案。好。你们民事调配委员会都听到了，啊？马汉山呢？北平市民事调配委员会昨天都干什么去了？你来问。这是5人小组专线，立刻给我接通民政局马汉山局长。对不起，马局长的电话占线。继续给我接，不停的接。孔总啊，孔祖宗，你能让我说几句啊？啊？不是，我知道这1万吨粮食一转手，利润就会翻倍。可是你们翻倍了，我这边要死人了呀！你知道吗？现在这边几万名学生和教授已经到华北剿总司令部门口去了。5人调查小组正在到处找我，你说我敢见他们吗？你骂吧，接着骂。你骂完了，我去找5人小组，竹筒倒豆子，我让他们把我直接毙了得了。枪毙了我，有些事情他们就可以直接找你们了。好吧，好吧，1000吨就1000吨吧。不过你得亲自给天津打电话呀，调车皮，今天务必得运到北平。别挂。中统那边也在逼我了，徐铁英翻了脸。如果中统和太子系联了手，再加上财政部，你们恐怕也扛不住啊。不是，侯俊堂的20%股份，就给他们一个交代呗。好，不用我管，那你们去交代吧。吓我一跳！混账王八蛋！刚才是不是偷听我打电话了啊？电话？局长，您别把我们想那么坏。这火烧眉毛了，我们来找您，又不敢敲门，这怎么就成偷听电话了呢？这电话是绝对偷听不了。局长，你要不信，我们进去打，你出来听，你看能不能听见？对对对。你去把这个电话给我撂上去。我叫你接电话去。记住啊，不管谁找我，就说我去调粮食去了，听见没有？按我说的做。喂，马山哪去了？刚才还在呢，说调粮食去了。马上把他给我找回来！哦，我试试。找到了他，让他到5人小组来。对，哎，抓紧时间。哎，叫你们方大队长出来，看他让不让我进去。我们这里只听曾将军的命令。哎，
去。施小姐你好，请进吧。这可不行，上面有命令，没有曾将军的指示，谁也不能进去，尤其是学生。不是为什么呀？你什么军衔？报告长官，我是上士班长。我是上尉。听我口令，立正。方大队长有请，请进。进来吧。曾督察，曾将军，找马汉山不是我们的任务。警备司令部就找不到一个马汉山？哎，大哥，你就答应他们呗，我们来就是想请你去抓马汉山的。大哥，你就答应。好吧，我立刻带领大队，现在就去找马汉山。记住了啊，你大哥不听国防部的，就听你的。谢谢大哥。哎，你们不许去啊！立刻集合！是，全体集合！集合！是严志明先生吗？是刘云同志派你来的吧？是。以后我负责跟你联系。我怎么称呼你呢？也姓刘，以后叫我老刘就是。你是新来的呢，还是以前就在烟台？你的工作果然是有问题，叶春明同志。上级和下级接头，下级不允许打听上级的情况，这是一条基本的纪律，你也忘记了吗？下次一定注意。你的每一次自以为是，都将给党的工作造成严重的损失。刘云同志跟你谈话以后，你和梁建伦同志是怎样传达的？梁建伦昨天为什么还去河津公主府鼓动学生？上级的76指示精神已经说得很明白，要保护学生，储积力量。你们为什么总是违背上级的指示？今天去华北剿总司令部游行，有多少是党内同志？今天学生去华北剿总，纯粹是人民群众自觉的抗争行为。我们不会让学生做出无谓的牺牲，但是我们也不能阻挡人民群众对国民党反动当局发出的正义的呼声。我问你，有多少是党内同志？这我还不十分清楚。我再一次代表组织向你重申当前的形势。北平学联出面组织学生抗议，完全是人民自觉的行动，是在国民党所谓宪法范围内的正当行动。如果我党出面组织学生抗议，则必然会被国民党当局当作借口。第一，
将严重影响我党的统一战线工作；第二，将给进步学生带来无谓的牺牲。今天晚上你召开一个党的学运工作秘密会议，与会人员控制在学运会负责人范围之内，重新学习76指示，统一认识。明天或后天我会找你，你我是单线联系，不能告诉任何人，尤其是不能告诉梁金莲同志。谁呀？你谁呀？王科长，方大队长他们来了。挡住！就说我不在。屋里没人。你不在，谁来说话？你们马汉山局长呢？我怎么知道？方大队长找他。你带我们去找。方大队长，我也不知道他去哪儿了，我怎么带你找啊？把他带上车。民事调配委员会的科长，见一个带一个，直到找到马汉山为止。好，是。我自己的。哎。北平市警察局吗？找你们方孟伟副局长。方副局长不在。立刻接到他所在的地方，叫他带上1个队的警察去东四牌楼，就说驻北平青年航空服务大队大队长方毛找他。小宝贝儿啊，你可千万别怨我呀！本来想让你和我一块儿入土，可是我现在只能把你送给一个大大的俗人了。只要你帮我渡过这个坎儿，将来一旦有机会，我一定会把你请回来的。民国35年，我们来的时候，这柜架上的金锭都是满的。是的，行长。
这钱都哪里去了呢？是的，行长。是啊，我都说不清楚，你怎么又能说清楚呢？国民政府的家底，没有谁比你我更清楚了。你说共产党得天下，还要多长时间？这里也没有第三双耳朵，说说你的看法吧。我没有看法，行长。有家有室的，你就一点不关心时局，一点不考虑自己的退路。时局如此，我考虑也没有用。跟着行长同进退吧。你忠心耿耿的救孟敖，也就是为了跟着我同进退？是，也不全是。那我倒想听听。我是行长一手提拔的，行长的事就是我的事。这也是我开始和孟敖交往的初衷。日子久了，我发现孟敖是我们这个国家难得的人才，优秀的青年，又生了爱才之意。这就是我的真心话。当然，我说这话还没有资格。谁说你没有这个资格？中央银行、财政部、国民党中央党部，你都能摆平。小翠，你不要小看自己吧。行长，您如果对我干的事不满意，对我不信任，可以直接说出来。再进一步可以审查我，发现我有什么地方不对头，可以处置我。但有一点我要说明，我去南京活动救孟敖，没有别的意图。您不可以怀疑自己的儿子。我为什么要怀疑自己的儿子？中统、军统都没有怀疑我的儿子。我为什么要怀疑？不管你瞒着我干了什么，比如像徐铁英许的愿，我都不管。接着5人小组要直接来查你，还会让孟敖来查你。我希望你对他们，就像今天对我说的。我知道怎么说，也知道怎么做。不会牵连行长，更不会让孟敖为难。5人小组和孟敖还在顾大师的宅邸等你。该怎么说，你心里明白。起来，快点，走，快点！是，是。方大队长，方副局长，给鄙人一点面子，鄙人一定把马汉山给找着。狗样东西，什么面子？带我们绕了大半个城，还想耍什么花招？让他去吧，我们在这儿等。这一次，如果还找不回马汉山来怎么办？那你把我送到警察局去。走吧，走。孟伟，待会儿带着你的队伍先回去吧，有你在，还能控制住局面。
今天无论如何，警察局、警备司令部都不能再伤害学生了。好，等会儿告诉学生，每人每个月15斤的配给粮，明天发给他们。大哥，这个愿别许得太早了吧？民事调查委员会不一定能拿出粮食来。就这么告诉学生，都饿死人了，还早吗？好吧，我一会儿就去。去吧。方大队长，那我先去了。什么事啊？烦你亲自来找我。是啊，我们这些开飞机的，整天吃饱了没事干，在北平城里边满地方转悠，找一个民事调配委员会的副主任。这有点热吧？要不咱们去顾维钧大使的园子里，那儿凉快点。这是5人小组找我。不是马局长，你这官当的可够累的。